数控加工工艺三大原则你都知道吗？一、工序最大限度集中。一次定位的原则，一般在数控机床上，特别是在加工中心上加工零件，工序可以最大限度集中，即零件在一次装加中应尽可能完成本台数控机床所能加工的大部分或全部工序。数控加工倾向于工序集中，可以减少机床数量和工件装加次数，减少不必要的定位误差，生产率高。对于同轴度要求很高的孔隙加工，应在一次安装后，通过顺序连续换刀来完成该同轴孔隙的全部加工，然后再加工其他位置的孔，以消除重复定位误差的影响，提高孔隙的同轴度。二、先粗后精的原则，在进行数控加工时，根据零件的加工精度、刚度和变形等元素来划分工序时，应遵循粗、精加工分开，则来划分工序。即先粗加工全部完成之后，再进行半精加工、精加工。对于某一加工表面，应按粗加工、半精加工、精加工顺序完成。粗加工时，应当在保证加工质量、刀具耐用度和机床、家具、刀具、工件工艺系统的刚性所允许的条件下，充分发挥机床的性能和刀具切削性能，尽量采用较大的切削次数，得到精加工前的各部余量尽可能均匀的加工状况。精加工时，主要保证零件加工的精度和表面质量，故通常精加工时，零件的最终轮廓应由最后一刀连续精加工而成。为保证加工质量，一般情况下，精加工余量以留 0.2 到 0.6 毫米为宜。粗、精加工之间最好隔一段时间，以使粗加工后零件的变形得到充分恢复，再进行精加工，以提高零件的加工精度。三、先进后远、先面后孔的原则，按加工部位相对于对刀点的距离大小而言，在一般情况下，离对刀点近的部位先加工，离对刀点远的部位后加工，以便缩短刀具移动距离，减少通行程时间。对于既有洗平面又有膛孔的零件的加工中，可按先洗平面后膛孔的顺序进行。因为洗平面时切削力较大，零件易发生变形，先洗面后膛孔，使其有一段时间恢复，待其恢复变形后再膛孔，有利于保证孔的加工精度。其次，若先膛孔后洗平面，孔口就会产生毛刺、黑边，影响孔的装配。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刀具知识。